叫什么你？这不，以后要说樱桃口味，不准只喊我的名字。我这不情不自禁吗？哎，樱桃的好了没有？苏先生，哎呀，来的正好，赶紧把我忙活呀！穿着官服呢。你这一休，樱桃口味的9号桌啊！啊，来，让一让。卢参军让苏先生去趟青龙坊。哎呀，我已经不是刑狱博士了，没看我这儿正忙着呢吗？雍州府的仵作都被派往城外各县协助验尸了。有命啊！啊！樱桃，啊！我不是让你加上口味2字吗？有事。带上家伙。鬼市第一刺客说起，说何人雇你清修？我肯定不说。你可知这是什么地方？是的，雍州府，但是我不能说呀。刺客的规矩我懂。哼，你是假老实，还是真装傻呀？啊，我不傻。我不傻，我虎神通绝对不能辜负了刺客的名头，我就是不说。苏无名，碰到这样的，若是你审，当如何呀？碰到这样的，我也没什么办法。你就是鬼市第一刺客？他是这么说的。我听说朝廷为了管理鬼市，已请治世多年的丰太丰老出山，任鬼市令。没错，丰太老神仙，可是你我的忘年之交。如今我们就只能跟他老人家说一下，把这个虎神通驱逐出鬼市。哎呀，你害人呢你！你要把我驱逐出鬼市，我就结不着火。钱。哎呀，这费老板陪人拼酒去了，你我照顾生意吧。走。哎，诸位排队辛苦了。本店已增加人手制作苏珊，只要耐心等候，都能品尝到美味。怎么样了？画好了。小姐真是神人，画得太像了。走。哦，件绯色官服，这是个五品官。我怎么一点印象都没有？京城的官员那么多，谁又能全记得？那当如何去找？当然是去吏部了，不用去问尚书、侍郎，只用问在吏部供职已久的小官，他们的人最全了，甚至每个官员的籍地、家世、特长、嗜好、哪年的进士、师从何人，都一清二楚。对啊，令尊曾为吏部侍郎，这事儿听你的准没错。请喜君同往，如何？好啊。只是紫色的蛇，我平生闻所未闻呐。但这志怪上写了，有岛，名曰东夷，虽悬于海外，但历代岛主都自称是舜帝之后。岛上特产奇石怪树，上面还有很多种动物。岛上的人多断发纹身，精通诡异之术。开唐之初，武德年间，东夷岛主跋涉数月来到长安，却觉得没有受到鸿胪寺的礼遇，就怀恨在心，将所带之特产全都倒进了曲江。这里面就有极为珍贵的药材1品子。药材与蛇何关？就是蛇胆。这1品子既是药材的名字，又是蛇的名字，
之所以价值连城，是因为此蛇胆必须活取，能解毒去疮，自不必说。最关键的是，据说它还能让人起死回生呢。所以他们盗进曲江的都是活蛇啊？对呀。传说此蛇寿命极长，每条都能活到60岁以上。更奇的是，此蛇一到60岁，它的信子就会由红变紫，也只有在这个时候活取蛇胆才最为珍贵。我想起来了，绝不是传说，我的老恩师就曾经用过一品子，让一个行将就木之人起死回生。那时，我只是觉得你这女子太过美艳，会误了严俊贤。那时，我只觉得你这个人太过木讷，根本猜不透人心。我不年轻了，情爱之事属于才子佳人，与我无关。你说谎竟如此坦然，你一定是经历过大风大雨之人。才子佳人不过是哄骗小孩子罢了。我嫁给孟不疑这些年，同床异梦，心里想的都是你。我猜你的过往一定惊天动地，对吗？你到底知道些什么？7年前我们初相遇之际，我出门前为自己算了一卦，卦上说，那天我将遇到自己一生中的真命之人。与你四目相对之时，我便认定了那人就是你。可谁成想，19年前，那时我7岁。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为何杀我？我是刺客，收钱杀人。卖凶之人必姓严。我只有那么一个仇家。当年我在高堂为官，那严贼是我的上司。那一年大河泛滥，恶殍遍野，严贼竟侵吞朝廷赈灾的钱物。我实在不忍灾民被饿死，才告了他。我只管收钱杀人，不问缘由。你不必浪费口舌了。你敢留下姓名吗？刺客不留名，但我的绰号，江湖上无人不晓，烽火燎城。江湖第一刺客。死后可做冤魂寻我，但我不怕，因为我连鬼都杀。大侠，我求求你别杀我爹！红瑶，别过来，快跑！不用跑，雇主没给我杀你的钱。只能说声对不起了，红阳。你得死在这儿。
不然你早晚会把我的事情败露出去，那将影响我的仕途，影响我的前程，影响我光宗耀祖。你要杀我？我当然不会承认。这是明石的剑，不是天下第一刺客烽火燎城的剑。你下毒害了他，他一剑杀了你，你们俩同葬刺穴，岂不正好？如此邪恶，与明石有何区别？我比他更能忍。我出身卑微，若不忍，哪有今天？童瑶，你以为我恭维了你，放弃我大好的前程？其实我对你不过就是逢场作戏。当年我要不假装与你缠绵，他早就能够看出我的野心。那我如何还能够活到今日？如何又能等到他出现，助我平步青云？我不甘心，我不要死！来不及了，一切都太迟了，我也舍不得。但是不要，没有办法。我又请了多位仵作联手再次验尸，我们共同推断，张三死于窒息，也就是说，他是先被蛇勒死的，故洪耀以剪刀刺死张三，罪行不成立。多谢苏先生大恩，救我娘子性命。但即便张三已死，以利器刺尸体亦有罪。我知道，当如何判罚？新帝登基未久，正严整风化，毁尸者至少徒3年或情刑。我家娘子容颜美貌，她生性喜好热闹，若容颜被毁，你说她日后怎么去给人们弹琵琶伴奏呢？我这人吧，生来无趣，不会哄娘子开心。若再不能出门散心，您让她此生如何能得到快乐？故我想请裴小姐给她代换，我愿等她3年，请她切莫选择情形。王不疑，拜托了。洪耀做主，此事不能听夫君的，请尽快对我实施情形，越快越好。人生苦短，若能早日夫妻团聚，这情形的疤算得了什么呢？洪耀，二位恩人莫再劝。如今大潮已报，唯对不起孟浪，怎忍心再让他等我3年？我意已决，请裴小姐代为向卢参军禀告。洪耀感激不尽。听说口气不小啊！老板，我们等半天了，快谈生意而已，打算明日包了苏山店，叫你们上门，到我们阮氏酒楼现场做苏山。想吃苏山，上这儿排队来，让我们上门，不去。啊，虽说我们是做买卖的吧，但我们毕竟是做买卖的，是吧？这个上门做苏山也不是不能商量。我就说嘛，谁会跟金银过不去？金饼，你们店生意不错，我们老板您慢走啊，特赏金饼1枚，补偿你们停业的损失。哎呀，这上门做苏山没问题，就是没必要停业吧？我们这儿工具和人都够了。不行，我们酒楼明日宴请3位贵客。我老板想，马上就能排到。明日之长安，除了几位贵客，没有人可以吃到苏山。这有点过分吧？每做1份苏山，我们给你10份的钱。100份也不行。我老费可以为冰冷的金银动一动身子，
但绝不能为会喘气儿的什么贵客折腰。他吃苏山，长安的百姓就不能吃，他贵在哪儿啊？就算是皇亲国戚来了，也不伺候。轰出去！出去吧，出去吧！